实，在我们抗老化的部分有分5个大部门。排名第一真的就是骨头的老化，真的。第2个部分是心血管的老化，第3个部分呢，其实就是脑袋的老化，第4个是皮肤，最近最热门的美容皮肤，第5个呢是有关于性能力或者叫幸福力的这部分的老化。其实这5个是最重要，但是排名第一真的是骨头。刚刚 Terry 讲一个非常重要的，我们骨头、关节、韧带，这个叫软组织，因为它是一骨头，不是只有骨头这件事情，旁边的装潢也要算进去。30岁是顶峰，是。30岁以后，你的骨质其实都慢慢的在下降，但是因为它产生的讯号没有那么快，你不会31岁马上就不行，大概以女生来讲，她骨质疏松流失在50岁、50几岁，那真正产生症状呢，大概到65岁才会产生，很严重的时候很容易就骨折，最严重，当然你听到人家跌倒、滑倒，常见是手咔骨折、蹬掉大腿骨骨折，可是有一种呢。脊椎骨的骨折是最常见，我们有个研究，最常见脊椎骨骨折叫压迫性的骨折。压迫性骨折常常听到是怎样？老人家在家里咳了一整天以后，那天晚上痛得要死，没有办法睡觉。他家里人也不好意思要问他送医，老人家70几岁老人家都不来医院。对，那忍了3天7天，好像比较好。发生什么事？其实原来就是脊椎整个压扁了。像这种老人家，就是你发现他压扁以后，隔天你去量身高的话，可能就少了1公分所以是豆丢啊，所以光咳嗽可以咳到压迫性的骨折，你知道骨头骨松骨质钙化，骨质太疏松了，所以松嘛，所以这个骨头最讨厌是什么？当你发现的时候，它已经比预期又严重一点，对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就你老化，其实你不会发现老化，就你每天侦测机器，你还知道多老化，可是一旦发生问题了，它又回不来了。